很难想象这节目被骂成这样啊，嘴还是这么硬，就还能有这种天真的愿景。我小时候考试不及格，我可不敢拿着卷子对着我爸妈说：“哎，我觉得你们还能更开心啊。”其实我知道这一季节目为什么会让大家不是那么的快乐，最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太卷了。你们有这种同感吗？就是你们看这个节目的时候，都会不由自主地感受到我们的那种焦虑还有忐忑。因为咱们每一个人都是从小卷到大啊，学校里当时明明有数学课，非要上你一个奥数班，奥林匹克数学，你感觉到吧？这俩事儿是怎么联系到一起的啊？我说你边翻跟头边做题呀？我说你怎么不把少林寺英语也给发明出来？一边在那练一阳指，一边 Thank you very much。就奥数里全是那种题目啊，就说什么有一个修路的工程，甲做了几天交给了乙，乙做了几天交给了丙，丙做了几天又交还给了乙。我说老师，我想把这道题交给你啊。现在密室逃脱都得做数学题，我跟我侄子去玩过一次啊，就我俩吭哧瘪肚，半天算不明白，旁边那丧尸都急的都颤颤巍巍的都过来了，就是你们一项的时候忘编号了。我当年我就理解不了，就是奥林匹克数学这个运动和学习是怎么就结合到一起的。直到18岁那年啊，我终于考到了北京体育大学的外语系。哎，你别说啊，彻底结合了啊！要不然怎么说你努力也是赶早不赶晚啊？就你小时候不在周末的奥数班里做几何题，长大了就在北体波比跳的时候练听力。那会儿就所有人都在运动啊，就我们学校那么大一个校园里，连一把椅子都没有。他们椅子呢啊，他们说同学，你为什么要坐下来？我们还有一个系啊，叫做运动康复系，就每天为了课题研究，都有在学校里溜达，寻觅受伤的同学。有一次我是把脚给崴了，然后我和几个康复系的同学一起叫了出来，我是疼。他们是欢腾，这全都围上来啊！就说很标准的90度扭伤。说同学，你扭我们心坎里去了。扛起我就走，我以为去医务室呢啊，结果去他们的教室了。啊，一边背着我，一边在那打电话啊，说哎，对，老师。我们和样本已经在路上了。后来从北体毕业，我就成了一个英语老师啊。不过我发现，就我当了老师，我也很难快乐，因为我每次批评我的学生，最后受伤的都是我自己。就是绝了！就学生上课听讲走神儿，我说你不认真听讲，今天下这么大雨，你爸还在楼下等着你呢，你对得起他吗？我学生听完一愣，说老师，那是我们家司机。说对了，您一会儿怎么回家呀？我说你把我放地铁口就行了。其实说了这么多，是吧？我还是想说，其实现在咱们最需要的就是快乐，因为咱们从小受到的教育就是延迟满足。你感觉就这满足，从小学延迟到了大学，从大学延迟到了工作，从工作延迟到了退休，现在好了啊，终于迎来了延迟退休。反正在我家，从小我一快乐，我妈就会跟我说别嘚瑟了。
我考了100，我妈就说小心乐极生悲。我要考了99，我妈就说你看乐极生悲了吧。我妈总是很怕我乐极生悲，笑死！我现在根本就不乐。我平时的生活状态只有3种：中悲、大悲、超大悲。梁老师大哥。甚至接受夸奖我都很难开心，因为我更习惯于接受批评。现在看到网上有人说鸟鸟妈妈爱你，我就觉得哎呀都会过去的。看到网上说鸟鸟的表演太差了，我就觉得啊妈妈爱我。人们都说小孩无忧无虑啊，但我当小孩的时候也没有快乐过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叛逆过。我最叛逆的行为就是和我妈讨论其他小孩有多叛逆。我最叛逆的想法是有没有可能纹身但不被家长发现，有没有那种肉色的纹身，或者在胳膊上纹一个蚊子包。到了冬天别人问这个天气有蚊子吗，我就说不是，这是我的纹身。我都想过能不能跟纹身师商量一下，就是我给你钱，你给我纹身，但是纹到你自己身上。然后我想跟同学炫耀的时候呢，你就过来一趟。总之，我从小是个比较中规中矩的人，长大了也比较内向。但有网友说，真正内向的人呀，也根本不会上台。在这里，我想说，对，我就是装的。内向是我演出来的，他们都是来争大王的，只有我是来当影后的。为了装内向，我说一句话总是最后2个字声音特别小。别人问我中午吃了啥，我说我中午吃了烤冷面。他说啥？我说我中午吃了烤冷面。虽然他吓了一跳，但还是不知道我中午吃了啥。我用这个方法迷倒了很多人。我这不是真正的内向，我这是科技与狠活呀，哥们儿。还有人问我是不是李诞的妹妹，说我是不是李鸟哈。我真是奇了怪了，我要真是他妹妹，为什么他不能跟我姓，叫他鸟蛋？你们看网上其实有很多积极的声音，但我记住的只是这些。朋友说我是个悲观的人，我不这么认为，我认为是其他人过于乐观了。他们只会被困难打得措手不及，而我在困难没来的时候就魂不守舍了。正要等到困难真正来临的时候呢，大家都吓得要死，而我已经十分明智的死透了。我觉得我虽然悲观啊，但他们也只是在傻乐。我朋友说你倒不是傻乐啊，你这是傻悲呀。在我这种悲观的人眼里啊，快乐基本也就2种情况啊，一种是应该干啥但不用干了，或者不应该干啥但干了。我是说在合法的前提下。比如说现在你觉得应该给别人投票，但你没投，或者你觉得不应该给我投票，但你投了，你就会觉得快乐。不但你们快乐，我也会感到快乐。我最快乐的时候其实是闹钟响了，但我把它按掉。但我选择的是5分钟后提醒我，这5分钟是最快乐的。所以快乐其实很简单，只要你上班可以迟到10分钟，你就可以快乐不止5分钟。